Hello，Hello，它是爱沙尼亚的，就类似于在白俄罗斯旁边的一个国家。他来这边旅游，然后语言不通。昨天我们在一块吃饭的时候，然后约好的今天一起去尼泊尔的一个旅游景点。哎，他们这人真的是很 AA 制。昨天吃饭的，我说我要请他，他说不用不用，我来。最后还是我请他的。包括今天我们出去玩的时候，他也要求都要 AA 制，这样公平，和我们中国人思想完全不一样。今天我是游客，他是导游，我能不能到地方完全取决于他，因为我不会英文，完全都是他来咨询和询问，我们俩也不能沟通，只能偶尔的沟通一两下。现在找到这个公交车了。不过好像好乱啊，好烂。That's okay, please. Yeah, yeah, please. Okay. 哇，哎，This okay? That's okay. 比我们昨天想象的要干净一些。OK，经过了1个小时的旅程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。Let's go home，哎，Let's go。对啊，Let's go。看见了一个树，哇，超大！哎，please，这个树感觉都有1000年了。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从这里面看到，超级高，超级宽。啊，大概就这个位置。凯特的身高还是挺高的啊，好像应该在1米68、1米7左右。我和他站一起都不显个儿，我都1米75了。喂，I'm sorry。到了一个他朋友，他英国朋友推荐的一个当地的食物，lunch food 的 It's just a snack. 哦，just the snack. Snack. 啊，OK，it's OK。Yes. 然后我也不知道是啥，反正是一个小土罐，然后里面弄的酸奶吧，大概是。Are you OK? Yeah, it's nice. It's nice. 凯特呢，非要吃他们当地的食物。但是呢，我看完之后这个条件，但我现在真的一点胃口没有。凯特喜欢吃。这个老外的胃啊，确实比我们中国人的胃呢，可能看起来是结果啊，他胆子特别大，愿意尝试各种美食，甚至连我。连我们中国的臭豆腐，估计他都比较喜欢吃。这一点和我们中国人问真不一样。包括我现在啊，我来他们当地之后，吃他们当地的那个什么炒面呀，还有类似于其他的食物。那天吃了一个汉堡包，就感觉他们那个鸡肉都没有做熟，这就是他们这儿的一个习惯。他不一样，他愿意尝试各种美食。我们走到了这一片陶器的生产基地，刚刚生产出来的陶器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有点当地特色，小猪啊，陶罐呀、啊。开的，like，do you like？Yeah，OK。Yes。哎，this thing。Yeah。Lots of them。OK。很有意思。凯特呢？我说，在这附近吧，吃一个稍微好一点的。这老外确实是特别省钱啊，他其实也不缺钱，然后就要了一个 beef。凯特，beef，do you want Hungary？哎 ，that's very good。Are you okay？Yeah。OK。他认为很好吃，但是我刚才尝了一口，就是我们中国的鸡蛋灌饼，还好吧，还好还是。
我们现在也到哪儿了也不知道，反正是当地的一个寺庙吧，特别有民俗特色。大家看一下。Yeah, let's play. Okay. 鸽子。Word. 鸽子。Pigeon. Pigeon. Pigeon. Yeah.哇、wow. 我们录在这里，刚好看到有一个拍摄短视频的，凯特也比较喜欢。哦，这到哪里了？我也不知道。嗯。来到这边之后，如果说不是很多人来的话，会有一种恐惧感，不知道是什么恐惧，反正就是一种恐惧感。这个树也很古老啊。OK。这也是健身器材，现代与古代相结合。OK。哇，好陡啊！